10种大自然的免费饮料，看似是枯木，其实一戳就爆汁。第一种储水量堪比消防车。大自然在荒野中隐藏了无数座活体水塔，它们有的伪装成干枯的藤蔓，有的长得像巨大的酒瓶，甚至能在沙漠里为你提供冰镇饮料。本期世界探索站为你独家揭秘10种大自然的免费饮料，来一场荒野寻水的终极指南。第10名，芭蕉树。在热带，你如果找不到水源，可以找一棵未结果的芭蕉树，将树干从离地约30厘米处砍断，然后在树桩中间挖一个碗状的坑，根部吸收的水分会通过毛细作用向上输送，并在坑里聚集。盖上叶子防虫，过1-2个小时，你就能收获满满一碗经过植物根系过滤的净水。第9名，水藤，就是标题中提到的看似枯木的神奇植物。在热带雨林中，它们粗壮、蜿蜒，看起来像干枯的绳子。取水时必须先砍上面，再砍下面。如果你先砍下面，植物内部的毛细管压力会让水被吸回去，流不出来。只有先切断上部，切断气压，再砍断下部，水才会像自来水一样流出来。这种水清澈甘甜，富含矿物质。一根粗壮的水藤足够灌满你的水壶，它是丛林探险者最可靠的水源。第8名，糖枫树。大家只知道它能做糖浆，却不知道它本身也是极好的水源。每当冬末春初，树体内的汁液就开始疯狂涌动。这种未经熬煮的枫树原汁并不是粘稠的糖浆，口感更像是一杯清凉、带有2%微甜的特调矿泉水。它的出水量惊人，一棵大树1天就能流出几10升。在那个季节的森林里，它就是取之不尽的自来水管。第7名，未成熟的椰子。海岛求生，它是当之无愧的王者。但记住，要找青椰子，别找那种老的长毛的棕色椰子。此时的青椰子里装的不是肉，而是满满的天然电解质水。它是完全无菌的，且成分与人体体液惊人的相似，喝下去能被身体秒吸收。传说在2战的极端环境下，它曾是伤员们最后的希望。第6名，旅人蕉。这种长得像孔雀开屏一样的植物，其叶柄基部有一个巨大的鞘状结构，这个结构就像一个天然的蓄水池，专门收集雨水。只需要在叶柄底部划开一个小口，清澈的雨水就会流出来。一棵旅人蕉往往能储存好几升水，且水质相对干净，不像地面的积水那样充满寄生虫。第5名，青竹。并不是所有的竹子都有水，你要找那种生长在山脚且竹节微微发黄或有虫眼的青竹。摇一摇，如果有水声，那就是中奖了。在竹节底部钻一个小孔，里面就会流出清凉、带有淡淡竹香的竹沥水。对干渴的旅人来说，是一份瞬间回甘、极致解渴的天然馈赠。第4名，白桦树。当冰雪融化的早春时节，树木发芽前，在白桦树干上钻一个小孔，插入一根管子，桦树汁会源源不断地流出来。这种汁液清澈透明，带有一丝丝甜味，富含锰、钾和氨基酸。在北欧和俄罗斯，它被誉为森林的眼泪。第3名，桶形仙人掌。在沙漠里看到仙人掌，千万别急着去砍，因为大多数仙人掌汁液含有生物碱，喝了会呕吐脱水。只有少数品种如桶形仙人掌相对安全。切开顶盖，捣碎内部的果肉，你会得到一种黏糊糊、苦涩难咽的液体。虽然它可能是世界上最难喝的饮料，但在极度缺水的绝境下，这却是大自然赐予的唯一救命稻草。第2名，野生甘蔗。在热带河边常见，虽然它不能像水龙头一样出水，但它的茎干里充满了汁液，直接剥皮咀嚼。它提供的不仅是水分，更是宝贵的糖分。对于野外体力透支的人来说，这不仅是解渴的水源，更是一份珍贵的液态热量补给。第1名，猴面包树。猴面包树的木质非常疏松，像多孔的海绵。在雨季，它会利用庞大的根系疯狂地吸水，并将水储存在粗大的树干里。一棵成年的猴面包树体内可以储存几吨甚至几10吨的水。在非洲漫长的旱季，当河流干涸、井水枯竭时，猴面包树就成了全村人的希望。人们会在树干上开洞，或者从树顶的天然树洞里取水。这些水经过树木的层层过滤，清凉甘甜。一棵巨大的猴面包树真的足以在旱季养活一个村庄的人和牲畜。好了，如果你觉得本期内容让你掌握了硬核的求生知识，请不要吝啬你的点赞，并分享给所有你关心的亲人和朋友。
感谢您的观看，下期也会给您带来更精彩的内容。